三立镇五处国小为着增加学生多元学习机会甲资源，透过五处朝新宫以及西寮、镇南宫、白沙屯妈祖会经费赞助，自1908年起开办泰国的课程，培养囡仔泰国的才艺。校方非常感谢地方庙宇的爱心支持，让小朋友的学校生活更加丰富、更精彩。优美的鼓声自西丽镇五处国小来响起，一群囡仔伫树下认真对着指导老师咧拍太鼓。因是自三年前开始学太鼓，伫每一摆的练习甲表演当中，不断咧进步，也体会着太鼓的好耍。好玩，很酷，有一些技巧。打太鼓要打中间那部分，鼓声会打旁边会怪怪的。去年白沙屯妈祖来的时候，有很多人看，然后感觉很紧张、很刺激、很好，很有成就感，很开心，因为可以学到不同的曲子和曲风，可以和大家一起打鼓，还可以看到很多不同的。你平常都什么时候练习？礼拜三的第二节课。学校自1908年时，在高处雕兴宫、西寮镇南宫、白沙屯妈祖会的经费赞助之下，开办了这泰国的课程，要来增加学生多元学习的机会，培养因的才艺专长。太古这个课程呢，我们从108学年啊，汇集各界的资源，除了有五错朝新宫以及玉耀镇南宫，还有一些热心的善心人士的捐款啊，可以增加更多的那个学习的机会。那非常感谢我们社区资源的挹注，五错国小的学子获得了很多爱的力量，然后呢，让孩子们的学习生活更加的精彩。两间庙宇长久以来一直有在帮助学校，抱着回馈地方、关怀社区的精神，希望让在地囡仔学习资源更加丰富。妈祖会这边家吼，就是讲有村的村官吼，咱就是替妈祖婆来做这些有意义的工作啦。因为咱像咱五处国小吼学生要学这个太极鼓，咱知影咧，按妈祖会怎样来个。到三港买太极鼓安尼，秉持着哈回馈的一个心理哈，我们来为地方、为我们这个社会多奉献一些心力啊。包含这一次的太鼓哈，因为受到我们蔡校长的一个邀请哈，所以说庙方这边哈就尽量提供我们的资源啊，来鼓励我们的孩子，让他们有一个多元化的一个学习的一个过程。来自地方社区的善心，让囡仔得到真大的爱心和鼓励，相信因的学习表现会越来越精彩。记者柯汉行采访报道。